的是 PRB 90分钟内有在第九站 PCR A 组在霍根海姆赛道的精彩片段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谢老板的画面，一起跑谢老板就落后了一个名次，被翔哥抢走了第一。这两台真的是跟后面有不小的差距，才一个弯而已，就已经甩开后面的车辆这么远了。老板稍微滑了一下，速度有一点变慢，刚好在这个 S 弯道区域的第一个弯比较不受影响。看两个人在这个全速前进的大弧形弯道，接下来马上就是这个赛道里面最急的一个法夹弯。哦，这个变速箱发出了惨叫啊，降档降太快了。这里翔哥路线选择是比较早的弯中心点，谢老板则是比较晚的，成功在出弯的地方拿到优势，得到了并行，可是在下一个弯道之前还是被翔哥挡了下来。紧接着是一个连续弯区，持续紧跟着，但是好像没有超车的机会。连续弯最后一个弯，谢老板车尾稍微摆了一下，救回来了，居然救回来了，但速度也掉了不少。再一次被拉开距离，这一圈就即将结束，后面已经快看不到了。谢老板在这边小失误跑了一个大外线，没想到居然在最后出弯的地方靠近了翔哥，吸着尾流。听到观众们的欢呼，我在谢老板上一圈稍微打滑的地方，谢老板又差点打滑，不过翔哥出去了。这个弯道真的是恐怖啊！被谢老板拿走前面的位置，翔哥开始猛追。这差距不小啊，第三名好像因为这接连的几个失误逐渐的靠近，第三名目前是小鹿。这过弯的时候车尾都在那边不是很安分，这场地也是蛮刺激的，应该说是这台车整个都还蛮刺激的。除了在纽北之外，这个比赛其实是比较久一年以前了，做这个影片还蛮费工的。对，然后我们的比赛2018嘛，现在2019了，都已经结束了。最后一场在纽北实在是撞得太惨。既然提到了，我问问大家好了，大家对这个比赛呢？精华剪辑到底有多大的兴趣呢？因为跟刚开始推出的时候相比，其实是少了不少观看啊。如果已经腻了，那或许差不多就别剪了。当然比赛还是会有的，但比赛跟星期天我自己开的那个直播还是会有。比较省工的方式大概是让大家投稿吧，如果你觉得跑得很精彩，那就把它给我，然后我把它整理整理再放上去，让我每一个人要看也是要花个大概2-3天再加上编辑的时间，
觉得是有点太多啦。不过2018的部分开始了，对，还是会把它做完的，有始有终。那翔哥再一次追上了谢老板。聊一下别的话题就已经跟上了。是跟上了，但好像迟迟没有进攻的机会呢。谢老板也没有防守，会不会就这样被翔哥进入内线？没有，刚好关门，非常近的距离关。没有办法做什么，只能等待谢老板自爆。谢老板究竟会不会自爆呢？谢老板也是不太容易自爆的。哦，在这个出弯取得了不少优势，一口气贴近。所以那个位置没有办法有效的进攻，只能继续等。然后还是没有防守，还是打算用速度决胜负。防守的时候就一定会变慢，如果可以开得比后面的快，不防守也是 OK 的，应该是谢老板目前的策略吧。老板继续走到外线，翔哥切进内线，一路进到弯中心，成功把谢老板稍微挤了一下超车，然后第一名的位置，后面的人类都懂得消失了。谢老板这个入弯有点不太妙，直直冲向翔哥，把翔哥撞了出去。再次落到第二名，很意外的，这 PCR 的总监并没有判罚，所以我们这场以后的 PCR 还是由我来判吧。接下来第二名这是起跑，我的画面。第一个弯，马上华丽的失误，滑到场边。落到最后一名，我刚刚第几起跑的啊？第三吧，也太凄惨了。对，这是我前面的胜收，那从最后面开始追起了。这时候我要跟上前面的阿贤。看起来说不定后面会很精彩啊，
车子都会粘在一起哦。在阿信前面的是 Alex， 唯一一台的奥迪。啊，圣修出去了，圣修居然在这边打滑出去，没有撞墙救回来，那已经掉到最后。换成阿贤的画面，阿贤快要追上 Alex， 就被惯用 GTR 门围墙的 Alex， 一圈最后的几个弯，哇！阿贤在这边居然稍微吃了一下草，小失误。我还是持续的跟上，三台连在一起呈现三胞胎了。Alex 选了一个外线但稍微偏内的一个走法，挡住阿贤的进攻。下一段直线三台车粘得更紧了，我的刹车点比较晚，紧急往国面转才避开没有撞上前面，自己也没有失控，算是运气很好。行了，我从外侧绕过去，用比较快的速度一口气并行，瞄准这个法夹弯的内侧，过了过了啊，出弯的时候阿贤的速度比较快，走外线的速度比较快，两台车继续并行。下一个弯我还是内线，但我没能超车成功，因为位置被阿贤抢去，这时候圣修瞄准内线超车，自己一个打滑，差一点把我一起带出去，但是没有带出去，不行，落后在后面。接下来马上就是这圈的最后几个弯，阿贤瞄准 Alex 的外侧，我瞄准内侧，阿贤被 Alex 防住，自己速度慢了下来，内线又被我占去，但我成功卡到中间的位置。结束这一圈，一模一样，而且 Alex 稍微小失误，直接被我们两个一口气通过。阿贤紧黏着我的车尾，随时准备反击。这个大圆弧的弯，我的速度是比较快的，车尾拉开一点。Alex 还紧跟着阿贤，后面的圣修又快来了，现在这里稍微小失误，速度慢下来， Alex 也被挡住，没能超车，两台都稳住，没有失控。阿贤在这个直线甩开了 Alex 被后面圣修跟进，自己稍微开出赛道，原本要回来看到圣修又转了出去，要是回来搞不好就撞上了，还好反应够快， Alex 也落到了最后一名。那画面再回到阿贤，最后又跟上我一下了。转的声音听起来好恐怖啊！难怪每一场跑完引擎都是惨兮兮。还好这个不用钱，修车不用钱。
稍微滑，小滑小滑，所以还是持续维持差不多这个距离跟着。这个弯应该是我最能够拉开距离的地方了，其他地方反而会被拉近。哦，都没有什么变化。前一阵子我有把我在 YouTube 上面 GTA 车评的一些影片跑把它放到 B 站上去了，有一个留言我觉得还蛮有趣的，刚好我们 PCO 在比这个，就是他说我的那个 GTA 改得太丑了。对啊，然后就贴了几张照片给我看，我才发现原来 GTA 里面出的一些涂装是有根据的，虽然名字都不太一样，英文字不太一样，但其实都是在这里面看到，像那个蓝色的涂装就是 也有出现在里面，红色的也有。然后我原本完全没有发现这件事情，因为字不一样，我就以为那都是 GTA 原创的。现在我的 GTA 就变成很像 A 组风格的 GTA， 这还不错。如果以后玩 GTA 的朋友可以去改改看，玩个复古改装款，比对一下涂装，真的是很像很像。没有变化，蛮长一段时间的嘞。不然我们就快转一下好了，快转一圈半。刚过终点线的时候，阿贤在这个弯稍微滑了一下，顺手只是从超级大外线进来，成功跟紧。顺手居然瞄准这个法夹弯超车，这是很有超车机会的地方。果然并行了，顺手占了内线，成功超车，路线交换，阿贤再一次回到前方，超车失败。我感觉是路弯冲得太快了，冲慢一点说不定就不会跑到这么外面就可以成功了。现在这边小滑，顺手只是跑外线，两个人一样小失误。我感觉这个赛道好像有那个两个起点的感觉，那边刚刚经过那边有一个计时器啊，看起来也很像是起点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赛道改过的还是什么原因。顺手进入了内线，却没有超车成功，再次回到后面吸尾流，瞄准第一个弯，而且跑到赛道外，在这边跑到赛道外影响似乎不太大，顺手在这边打滑收回来，刚刚紧跟的距离又被拉开了，是不是要等很久啦？也没有，来到这个最急的法夹弯，顺手一口气接近。想连着出弯，
前在出这个弯的时候稍微有点不稳，左右摇摆，下一个弯刹车有点来不及，一个甩尾入弯，完全慢了下来，被圣修拿到前面的位置。没想到圣修自己在下一个弯撞了出去，转转转，哇，这个撞很大力耶，这车应该撞坏了吧。绕回来的时候要去另外一边，不知道有撞还是没撞，引擎盖倒是没有掉了，但我觉得车子还是正的几率应该不高了。第一名一样是从起跑开始，这次是 Alex 的视角。最后起跑的 Alex 一起跑马上就连超两台，第一个弯再超第三台，上升到第五名，第四台也被超过了，稍微小碰撞一下，上升到第四名。又再被他们超回来，但是前面的画面再换到 Alex， 他们在这里从内线超过了我，我们稍微推挤了一下，我又拿回前面的位置，五台车挤在一起， Alex 是中间， Alex 企图超过藤原，有一台车从外面进来，这个名次交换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 Alex 上升到第三又掉到第四，然后翔哥现在是第五名，在中间三四五六七挤在一团，占据了内线，超过 Alex， 上升到第四。开始跟后方集团脱离，紧跟着藤原。和车队的对决，两个都是非常的厉害。我现在暂时还在跑在前面，强哥在这边撵出赛道，自己打滑了一下，小失误吃槽，慢了下来，在这个大弧线的弯道慢了下来，这个有点痛。没想到 Alex 居然没能把握这个机会超过翔哥，反而是跟在翔哥的后面。而藤原在这个发夹弯挤我一下，成功超车，我落到第三名，还蛮意外的，没有立刻被甩开。继续跟着，翔哥过来我就要变夹心饼了，在这个弯我取得了速度上一点优势，严禁没有超车成功，持续着连着，要在速度上超过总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。我们三台都是蓝色的耶，这画面
胞胎对决。哎，看到前面那个绿色的应该是蟹老板的车，如果我们再继续靠近，说不定有机会四台一起哦。后面集团也还没有完全被甩开。任何进攻机会，两台维持差不多的速度。感觉在这个弯上我会稍微有一点点小优势，在这个区段超车感觉不容易。没想到居然在出弯的时候并行了，抢到下一个弯的内线，稍微跟团员碰了一下，团员吃点草。拿到前面的位置，这也太激烈了吧！两台车距离只有一点点啊，差一点就撞上去了。两个车手也踩了一脚，这边三台蓝色的车子一起跑。则完桃园自己小失误，跑到赛道外去，陆队长被我拿走。桃园则掉到三台的最后面，还争夺第二名。这关我没有防守，被翔哥进了内线，然后被藤原顶了屁股，旋转停在路上，退出了这场争斗。可惜啊，被藤原继续进攻下一台翔哥。对间的厮杀，是感觉好像双尾有一点点距离变远哦。真的有一点跟不上，啊，在这里藤原自己入弯的时候打滑，滑到草地上，整个速度慢了下来。这场缠斗就到这边结束，太精彩啦！那我们这集精华剪辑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可以在下面帮忙按个喜欢、订阅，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就比较不会错过新的影片跟直播。还有 FB 粉丝团跟 LINE 的官方账号都可以去追踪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